年8月下旬，一家位于河南洛阳的旋翼机研发公司走进了大众的视野。该公司除了具有研发公司丰富的经营种类外，真正吸引人的是它的最新发明。这个名为罗德普兰旋翼机科技有限公司的飞行器研发公司，在专业研发团队的不懈努力下，成功研发出了一款新型航空器自转旋翼机。旋翼机其实不算什么新鲜玩意儿，但本期小编给大家介绍的这款妙就妙在它加95号汽油就能上天，还能飞上4000米高空。大家好，欢迎来到星球热点，国家大事从不缺席，舆论场中抽丝剥茧，聚焦独家中国资讯。点赞加关注，带你用不一样的视角读懂中国故事。旋翼机是指使用无动力驱动的旋翼来提供升力的飞行器。通常飞行器的尾部会装有螺旋桨或是喷气装置，作为飞行器前进的动力推进装置。前进时通过气流吹动旋翼而产生升力，借助旋翼可以做近似于垂直的下落。在这之前，空中旋翼机一直都是作为中国军队的特战武器而存在，号称空中三蹦子。一直都由于科技尚未成熟，未能投入民用生产。罗德普兰公司此次的成功研发，在中国的空中旋翼机发展史上具有重要意义。从只限于军用到开始进入民用，是旋翼机技术的一大进步。罗德普兰公司成立于2017年，具有专业的飞行器研发团队，拥有多项专利技术和自主知识产权，是目前洛阳地区内唯一一个拥有型号合格证、生产许可证的载人飞行器整机研发生产企业。该企业最新研发的载人旋翼机，由于底部装有3个轮子，也被称为空中三蹦子。功能多样化是该旋翼机的一大特点，可以被用于飞行训练、空中搜寻、航空绘制等众多领域。其中最让人惊喜的是，该旋翼机可以被用作私人驾驶工具，满足日常出行需要。或许会有人担心旋翼机的安全问题，毕竟汽车之所以能够在各地之间畅通无阻，是因为各地都设有加油站，在突发情况时还能打专业营救电话，通过拖车等措施帮助汽车脱离困境。可旋翼机平时要是加不到定制汽油，那不就等于不能用？而且旋翼机是在半空飞行，万一中途突然没油了，或者是出现任何飞机运行故障，后果岂不是让人害怕？针对这个问题，罗德普兰公司也专门做出了解释。目前我们公司研发出的旋翼机有 DS100 和 DS115 两种型号，两种旋翼机都只需要加95号汽油即可，且每一次加满只需要600块钱左右。在满油的情况下，旋翼机的飞行续航时间是4个半小时，可在洛阳与郑州之间飞行2个来回。郑州与洛阳两地相隔136.3公里，自驾需要1小时56分钟。旋翼机在4个半小时内可以完成2个来回的路程，也就是545.2公里，平均每个单程需要1个小时10分钟左右。比起以自驾方式从郑州到洛阳，旋翼机可节省出至少40分钟。而从郑州到洛阳，每次单程需要油费82元，外加过路费60元，共计142元。自驾2个来回与旋翼机飞行价格相差较小，这样看来十分划算。仅以郑州到洛阳为例，我们就不难发现，旋翼机只需要花费与自驾相近的价格，就能够节省相当长的一部分时间，还能避免堵车等问题。这样新型的出行方式还能够达到如此高的性价比，不得不说十分让人心动。不过说到性价比，除去相关性能外，大众往往考虑的是价格。中国目前属于金字塔型社会收入结构，中等收入与较低收入人群占据了总人口相当大的比例。尽管未来中国的社会收入结构会逐渐变为橄榄型，但中等收入水平的人群仍会是绝大多数。所以如果旋翼机的售价过高，仍然会限制将来的使用人群范围。罗德普兰航空市场部经理李浩在新闻采访中满怀信心地表达了他们对于旋翼机研发的期望。作为一家科技公司，我们的愿景是改变人类的出行方式，让出行成为一种乐趣。跃跃欲试的网友们纷纷表示，快把价格说出来，让我能死心。这样的飞行器没有100来万怎么可能买到？不过罗德普兰公司所公布的价格着实出乎网友们的预料。以 DS100 为例，
当前市场价为70万元人民币，仅相当于一辆中高端的汽车价格。虽然70万的价格仍然相对较高，但对于一款新型飞行器来说，已具有一定性价比。DS-115还有个别名大圣，有腾云驾雾之意。如果能驾驶一辆旋翼机，或许我们能够完成儿时的梦想，像孙大圣一样，一个跟头就能到世界的另一边。2021年7月12日，洛阳罗德普兰举行大圣旋翼机 DS-115交接仪式。4架大圣 DS-115型自转旋翼机向内蒙古客户成功交付。DS-115型自转旋翼机采用 Rotax 914UL 发动机，起飞距离仅需50到100米，着陆距离仅需15米，最大巡航速度120至160公里每小时，最大航程可达500公里。该飞机应用领域广泛，使用条件便利，主要应用于空中搜救、航拍航测、安保巡逻、农林植保、飞行员培训、反恐侦察等领域。据内蒙古客户表示，自转旋翼机的强抗风性和安全性非常适合在内蒙古地区使用。正是由于大圣 DS-115型自转旋翼机优异的性能、及时完善的售后服务、高效的航材保障能力，促使他们选择该机型作为运营机型。尽管从性能、价格等各方面来看，无论是罗德普兰航天公司已经研发出的 DS-100与 DS-115，还是仍在研发中的 DS-400，在人们出行工具的选择中都表现出了强大的吸引力。但我们不得不承认，中国的旋翼机市场仍然未成熟，旋翼机成为普遍的出行工具还有很长的路要走。一枝独秀不是春，百花齐放春满园。一家独大容易形成市场垄断，市场竞争的缺乏容易形成卖方市场，不利于旋翼机技术的创新与成熟。尽管国内有许许多多家的旋翼机研发公司，但成功的技术相对较少。除去市场技术相对不成熟外，还有旋翼机使用的相关领域也值得我们重视。就像小编前面提到的，空中没油怎么办？空中突然出现故障怎么办等一系列的安全保障设施的建设与紧急救援队伍尚未发展，驾驶旋翼机出行的危险系数较大。作为一种出行工具，旋翼机也具有独特的驾驶技术，类似于汽车驾驶证的驾驶技术培训与考察也必不可少。但目前市场上仍然缺乏相关类型的人才。如果不能保障未来驾驶旋翼机的人群都能掌握驾驶技术，则极大的威胁驾驶人员的生命安全。其次，任何的出行都需要有一个能够大家共同遵守的规则，才能够维护运行的秩序。毕竟，作为空中出行方式，任何因为秩序混乱导致的碰撞，后果都不堪设想。不过，值得一提的是，旋翼机还有一个很可贵的特点，就是它的着陆滑跑距离大大的短于起飞延跑距离，甚至操纵的好，可以不滑跑就地着陆。只要一块比旋翼机直径大一些的地方就可降落，即使不怎么平也不要紧，甚至可在旅游船顶棚或甲板上降落。美国的旋翼机飞行训练手册说，旋翼机的稳定性在所有航空器中最高，它可自动调节，使机身具有良好的俯仰稳定性、滚转稳定性和速度稳定性。旋转起来的螺旋桨盘恰似个大惯性轮，且旋翼没有周期变距等变化。又由于旋翼机的旋翼安装角比直升机的要大些，所以具有较好的陀螺效应，稳定性较高。旋翼机的抗风能力较高，而且在起飞时它还喜欢风。对常规的旋翼机来说，风有利于旋翼的启动和加速旋转，可以缩短滑跑的越离。当达到足够大的风速时，一般的旋翼机也可以垂直起飞。总体来看，尽管市场上已经出现了成功的旋翼机研发产品，但旋翼机的正式投入使用仍然还缺少许多必要条件，相关技术的成熟也还需时日。罗德普兰的成功研发就如同黎明前夕的一束光，让我们能够看到旋翼机未来可能有光明的前途。虽然我们未能得知具体何时才能够真正到达淘汰汽车驾驶，实现空中出行，甚至达到人手一架旋翼机的盛况，但我们对此充满期待。好了，今天的内容到这里就结束了。大家觉得未来旋翼机会普及吗？欢迎在下方留言分享你的看法。最后，如果你喜欢小编的影片，
还请大家多多点赞转发，让更多的人一起见证中国进步。关注我的频道，这样既能回顾往期视频，又不会错过之后的精彩内容。那我们下期节目不见不散。